第一次带中国男朋友回欧洲小农村，他以为我们村的人都不用上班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下网有这么离谱的偏见。我们国家是欧洲富士康，是就业率最高的国家之一。我们村每个人都有工作。下网认为我们不上班，是因为我们假期比较多，一年有一个多月。所以下网来我们农村，很多亲戚专门请了一周左右的假期，欢迎来自中国的外国友人。所以下网以为我们不上班。还有一个原因是我们下班太早了，大部分人下午下班时间是1点到5点。我阿姨下班的时候还来得及回家给我们做午饭。欧洲天黑的时间非常晚，8点以后天还是亮的，还可以去踢一场足球或者爬一下山。我在中国的时候下班已经天黑了，我们街上有很多街溜子，啊不是小朋友，他们都是学生，但是我们放学的时间是中午11点，所以他们在放学的时间在外面玩，非常合理。我们国家长假有3年，所以很多妈妈在路上带孩子，他们不是家庭主妇，他们都有工作，就是在休长假而已。现在德国已经4天工作制了，我们作为每个方面都学习德国的小国家，应该也快了。大家已经在打算一周上4天半的时候该怎么玩。其实我们索法克人一直认为我们是欧洲最努力工作的民族，因为我们工作的时间真的在公司努力工作，不像西班牙人工作时间跑出去喝咖啡。我们很喜欢嘲笑南欧的国家，觉得他们都是狼狗。这次我回去就和他们说说中国人是多么勤劳和努力，不知道他们怎么有脸说自己很努力，还嘲笑别人是狼狗。